所以这边就提到，就说事实上其实我们整个研究，谈到研究，它研究目的是先做描述嘛，所以不管是执行研究、量性研究，一开始我们可能就做一个描述，进阶到希望能够做一个了解，变相中间的关系，可以做一个解释，那最后可以进行预测。所以事实上在等级的部分，越后面等级会越高。也就是说，你们研究现在正在修，还是修过了？正在修。那会分实验性研究啊，什么什么研究这些嘛 ，RCT 啊，或是就是我们研究分质性、量性，然后量性的部分又分3等级，第一等级是描述性，第2等级是相关性，第3等级就是所谓的介入性。这个概念基本上有嘛？那我们在这次的实证的课程里面，会比较期待大家直接拿等级最高的研究来做答案，因为我们不是做系统性的文献回顾，因为那个系统性做了好几百篇。可是我们其目的是希望针对某一个细的问题，直接有效的去做推论，这样子，好，这样知道是什么？好，所以原则上这个是我们期待大家能够做的，好，那再来就是我们在整个过程研究过程，其实就是我们会先提出问题，对不对？然后去临床看一下状况是怎么样，好，到底跟临床的衔接性怎么样？那开始做文献查证回顾，然后后来决定到底你的 purpose 你的目的是什么，然后去做，然后开始设计计划。那有些经费就从这边就拿到了，好，那拿到之后，就开始做啊，收集资料分析完成，然后这个后面就会说我怎么运用怎么说，然后这个就发表就做 dissemination， 希望能够让大家都知道，然后就用在临床当中这样子，好，这个是我们的研究过程。那所以这当中就含了量性执行研究，对不对？或是 mixed method， 现在有一些质量性混用的方法。好，那我们的实证是什么？实证其实就是把这些当做我们的材料，好，把这些材料都把做完的研究当做素材，然后直接拿来用就对了。好，就是希望能够促进这个，这本来有一盘在这，好，希望能够呢综合最佳的实证的研究结果，好，和临床专家跟病人价值来促进临床决策，这是整个实证的精神。为什么？其实我们刚刚做出来只有实证的研究，好，即使我们刚刚提到说，你用 PICO 去做一个方向的确认，你依然只是一个方向，你还要经过临床专家。好，举个例子，例如说，我们认为那个，我们那个说那个柯市长最有名就是他是那个就是叶克膜的引进，他们整组人去国外学回来嘛。那你说，如果说我们台中以我们，例如说我们光田医院买一组叶克膜进来，是不是就我们知道叶克膜很好用，但是就可以直接上线用？不见得，因为我们的临床专家的配置到底有没有够？如果不够的话，你还是没有办法。还有就是我们的病人到底可不可以接受？举例说，例如说像我们有个药，A 药是旧的 ，B 药是新的，可是 B 药每一颗每个病人要付100万，那病人到底要不要？有时候是病人自己想要，因为像有些是救命的药嘛，虽然一颗100万他愿意可是医生不敢开。所以其实就是天时地利人和都要有办法，才有办法在临床促进一个决策的进行。那我们今天的角色并不是临床或是病人价值的这个关键。我们目前课程其实重点放在这边，但是因为我们先 S1 要接着实习，先 S2 会接着实习，所以下学期实习的时候，其实比较期待说，如果可以把你这个东西跟你的临床结合，去改变临床的照顾指引。特别是如果说你是护理长，或者你们现在手上刚好有QCC 啊或什么的那个小组正在推动，那其实你就可以找那样的主题，我觉得那是蛮适合的。如果可以这样结合是很好的。所以这个是我们谈到的这个临床的 PICO 的问题。不过老师要先说明，就是说，理论上我们应该上一堂先讲实证的历史，就是说，它的脉络是怎样？为什么 Cochrane 那个医师他在1970几年的时候开始成立啊？然后后来怎么转折？这个你们知道吗？大概知道吗？需要再开一个课讲那个东西吗？还是可以找资料？大概知道还是不知道？就是 Cochrane 系统 JBI 系统那个知道吗？因为我们是硕士班的课程，所以我们通常也会就是比较看每个人的需要做调整的。目前不知道，就 JBI 啊 Cochrane 系统这个知道吗？没有听过。你们以前在医院里面上过类似 PICO 的课或实证课，举手一下。听过演讲举手一下。有吗？我们上次听过，你们是老师那个课的，还是另外有听过？另外课就是结合那个课，对，就你们2位嘛。
那其他医院有听过吗？有听过啊？有做过吗？有做过举手一下。所以你有做过 PICO 跟那个流程是不是？那你们的那个 appraisal 的部分是做那个就是等于是一篇一篇做，还是合并起来？最后结果有合并吗？还是分开分析而已？一篇一篇做 ，OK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就是说刚才我们护理研究就是形成题目之后，好，然后就是会去做一个就是讨论，好，那再来的话就是应用。我们其实这一块比较是我们在我们的实证里面所运用的。这里我看一下，这里有个东西看，好，就是说可以用在，所以我们现在其实走的是比较这一块，好，就是怎么样把它能够多运用，然后多就是把它系统性的把它用在这一块就对了，好。然后这边就提到说，其实这是 John Hopkins 他们的那个 John Hopkins 的他们的 intervention， 其实在美国他们也是各个学校哈有成立，大致上没有太大差别，就是一样都是把做好的研究拿来做归纳分析，然后大概都是设一个题目，一个 PICO 题目，可是每一个学门他们有一些自己的重点，但是现在大概大家越来越统一哈，就是确认说，事实上其实在设计的时候。你要去考虑，就是说它本身，好，我们把这个实证的结果用在临床上，不是我们要用就可以的，你还要看他们内在的因素，比如说他们本身的文化可不可以接受新的东西，他们环境允不允许，还有他们有没有买的器材，还有他的 staff 是不是，他的工作人员是不是可以接受，他的标准，他的建制标准，这个都有影响。那外在因素是说，例如说评鉴，好，外在评鉴到底有没有要求，还有他怎么去测他的那个 quality 品质的测量，好，还有那些规范等这些。都会相对的影响到这个要不要做这件事情。那因为大家是硕士级的程度嘛，所以事实上其实我们今天做完之后，虽然这一堂课，我们这个2个学分的课其实是比较平面性的在做这个东西，没有还要再引到临床去。可是老师真的蛮期待，就是说你不这个东西做完之后，不是把它丢束之高阁，就是说是把它留着，心里放着，然后在临床一旦有机会你就拿出来试试看，跟人家沟通。或是有机会，就是如果你刚好行政职上面可以的话，就可以做一个调整，或是未来你下一个阶段现在是出去实习的时候，你也可以跟当个护理长讨论说，我们现在有这个东西，然后不晓得他们在执行上面有没有可能可以应用的部分。不过当然要看你那个单位是不是原来跟你跟你的主题有没有关系啦。如果那个主题跟他们根本没关系，所以我会觉得说，尤其像你们在临床，最好是从你们的工作单位，或是从你未来的论文引发题目是最适合的。那这包括就是研究分成实验性研究、类实验性研究和非实验研究，还有 qualitative 的研究。好，那另外不只是研究本身，有些非研究，像例如说有些专家学者讲的话啦，或者有些目前的这个环境的一些讯息啊等等这些，其实都还是可以成为我们的就是实证的一个概念。只是当然等级越高，它得到的效力越强，它得到的力量越强就对了。好，所以如果实际上我们要来做，到底怎么做？首先第一个就是我们要确认一个实证的问题，这也是什么？我们今天要做的一个重点。好，我们要设计出一个 PICO， 好，一个实践问题，然后定义说，这个到底是范围是在我们的医院里面，还是在学校，还是在什么地方？哈，看一下这个到哪一个空间。然后另外就是要组一个团队。那像各位，因为你们写作的时候，你们要1人1个嘛。可在医院里面，其他会期待就是说我做完之后，未来是可以推动，所以最好不要是我一个人做。我可能各单位，好，例如说护理部也派一个。六是跟药师有关，那我也给药师进来；或跟复健有关，跟复健进来。那我做完之后，我在做的过程，你就可以跟我提供意见了。比如说，我们觉得这样做不可能，我们医院是不可能，或是做的结果是怎么样，药师可以带回去给那个药剂部们做一个讨论。所以他其实是希望实用的部分能够直接导入。好，那我们因为在学校，所以老师鼓励你们可以怎样？比如说我自己做一篇主篇，好，雅琪做一篇主篇，我们两个在互相跨领域做。这也是很好，或是老师邀请你们回去单位里面，因为你们现在刚开始做，不知道做出来，所以就是等到差不多有雏形之后，老师会希望你们在后面挂一个临床的人，跟他们一起，等于是我们最后发表的时候，可以找他们一起发表，也请他们提供一些意见这样子。好，所以这个是我们的期待。好，然后就安排一些会议这样。